挺好吃的酱是吗？这么辣吗？好辣呀、啊！这么辣吗？辣啊、这酱？ 太辣了，我还吃这里嘛个嘛。那姜我平时我不爱吃姜，我有点吃不下。对，开下去。但是姜的话太辣了。 太浪！姐选个品呗，我都卖不动货，还选品呢，搁这里。我只是一个小主播，我有时候觉得别人找我的话，那个厂家的话约我，都觉得不好意思。卖不上货。 吃不下，有点吃不下，真是。苦瓜我能吃，但是姜的话，你、嗯、看，也吃不下，太狠了呀，没办法呀。看这网络姊妹不狠咋玩 玩不了，我就是试一下这个生姜的味道，不大好拿捏，太多的味道。小事就是这样的，把红心包烟子使劲搂一搂，行不行？先走了，走了，今天上午走的，因为。 那个小月的话，她吃的比较少，他不太能吃，对，干不了，就是一个直播，做人气她都,都撑不下来，胃小，没法吃，我能吃多少呀？我现在没有刻意的去称胃，如果说。 去称谓的话，我也能吃个十来斤吧。嗯，我只是现在没有太过于刻意刻意去称了。以前的时候称谓比较厉害，现在的话没有那么严了，就称的没有那么厉害了。你这怎么来一个走一个呀？没有办法了，人家不能吃，干不了,了。嗯，也不是说都合适。 我非得撵人走也不是这样的妹。嘛，来试一下，因为他以前的时候找过我，那时候不合适没有来，后来他这次来的时候他没有告诉我直接来的，然后来到菏泽就告诉了我，我得让人试呀老铁，不试不行呀、啊。 我们吃播就吃的多，我也不在了，在，我没有看到呀，我是喝的鄄城的，对，嗯，他不太能吃，可能他也想试一下，所以就来了，从北京，但他吃不了，没法干。 而且他也不是那么太，就是不是那么我们专业的那种会儿活啊，所以就没法干。软糖还能不能吃对，说的话还可以，嗯，吃的话不太行。哎、呃。 因为我们这个工作，你首先是你得能吃作为基础，然后你再能说，所以说没有办法，后期的话他更干不了。这个东西不是强求的，没那么简单，没那么简单，一直吃，可劲吃。 你能坚持吗？对，为了挣钱没办法。先等会放，放一边去。等会放，不行，对，看着也不看不见多。你吃的也不多呀，我以前吃的多呀，我现在我吃的没有那么多了，姊妹。说实话，因为现在没有那么非得说把自己胃撑的要崩裂崩裂那种，非要得要撑的非常非常健，没有那个必要呀。 现在就是跟你们吃,吃东西，然后聊聊天就这样，老铁。以前的时候就拼命去吃，然后去称胃，因为我就是从一个正常人，然后把这个胃称到一个暴食的人群，但是不算很暴食那种，就是这样的。我当初练习多久我忘了都，我那个时候是拿那个油面包练的胃，油面包练的胃，搁那称，使劲称，各种称。 但是现在的话就没有那么严了，所以说差不多就可以的，没必要说非得撑得很痛苦。我现在不还行吧？一年多不会的，我那个时候练习它我都忘了，老铁，没有一年多。你想撑的话。 你得有那个狠劲儿，也快七了。戴美瞳了，戴了，把红心帮燕子搂到两万行不行？家人们，把红心帮燕子搂到两万行不行？戴了啊，我戴的是带度数的。我们已经习惯了，如果说你吃完东西以后你胃不舒服的话，你干不了这个，你就没法干这个姊妹。 这东西的话，你得有一个好胃，就是你的胃得能折腾，你才能干这个。好的，苗姐，好的，行，都行，你们说吃哪个咱就吃哪个。